蘇厝第一代天父曾復強自民國56年復辦5條王石蘭營王船祭後，至今已經滿一甲子。在60歲這個重要日子，廟方宣布舉行5條王石蘭營60王船祭，首工打造60台紀念小王船，予信眾點燈安放，祈求闔家有業，事事無災，大賺錢。丁未科5條王石三檔一擺，都要接到60周年慶造就。甲這個王船祭都要20屆，60年王爺指示已經60年，咱有這台古典王船呢。這60年中間，那造就要景都是禍國有民，然後這台王船也閣有南守北巡啊，然後有那是禍國有民。這60當來所得到的結晶來傳承這台小王船，咱這台小王船做起來。就是來繼承着一路將這台古典王船的神通，然後大台是禍國有民，小台的互咱請轉船是闔家有業，勸咱家庭保護咱的家庭合家平安，事事無災，大賺錢。這60台紀念小王船，特別委請國寶級良義王船團隊全手工來打造，專心選用矽土器來製造，兼具藝術價值甲保存意義。米咧傷小，無好處理啊。你若像這較大隻吼，咱咧做就可能會較好做。啊，你船啊是愈細隻愈歹做啊，哦，是安尼啊。真有迄收藏價值。哎，對。這台小王船限量60台，絕對不再版，絕對不再版，甲咱保證，咱智慧財產權，尤其咱這王府殿、媽祖樓、佛祖樓，這內底攏有王靈，做甲足精緻，像這種雕刻的，這種雕刻的全身是矽土器的。非常寶貴，唔嘛講大家若有迄個機會，啊有迄個生意，講啊要做典藏嘛好，這典藏因為這坑愈久愈價值。主委陳英春表示，因為恭請小王船的民眾必須來先向王爺稟報下願，各向廟方預約登記，並支付人工成本費45000塊。在明年農曆2月底5條王石期間，廟方將為小王船舉行開工加持的儀式，就會當請回安放。但新聞張偉忠採訪報道。